喺19世紀嘅大航海時代，桃園到台中之間嘅一趟台三線，一直都係台灣通向全世界最重要嘅產業命脈。喺當時全球市場上，樟腦老茶米將有壟斷性地位嘅國際商品。尤其係成為製作無煙火藥、水露露、大片燃料嘅產出，還卡係世界一等嘅。喺台三線上，呢度製作老運輸樟腦來形成嘅裝置線路，還卡成為後代客家子孫移民開墾嘅重要道路。一條萬發嘅公路，喺台灣嘅歷史上，唔單將係是創造全球貿易動態嘅財富。喺1895年，還是發生過當今最大型規模嘅保台戰爭，佢係擊敗台灣人集體對抗外來入侵。也為係今，也為係去年，也為係成長狀態復興嘅開始。浪漫台三線總長150公里，跨越了桃園、新竹、苗栗、台中，去到台灣國家發展嘅總體視野高度上，浪漫台三線規劃嘅歷史、人文、老產業三大發展主線。喺人文發展上，文學代表有吳濁流、詹彬、梁英忠、鍾肇政、李翹、吳思仁、杜盼鳳嘅列頭。喺音樂上，對聽以前到陳雲濤世代傳承。1895年的乙未戰爭是在台灣抗日史上很悲壯而且很重要的一頁。我們在桃園的公16、17這兩塊公園基地，那未來會呈現乙未戰爭的一個真實的一個呈現。都設計一隻竹東嘅音樂村主要的想法係來自一隻就係和談。對也現行嘅劇場，另外就係戲棚，竹東也就係嘅客家山歌嘅傳統非常嘅有歷史。竹北六甲同新村在過去都市快速發展嘅過程地步度，好不容易被保存了下來。希望透過人力嘅改造，做得重新建立都市人農水嘅關係。茶故事園區這個案子，我們主要這樣的一個設計概念，就是客家人的民族性，就是以天為尊。我們希望我們設計的建築物都是以地景的方式來做一個設計。以復興台三線塵土嘅歷史做起點，再一步一步融入在地人文、老特色產業嘅內容來規劃建設，將一地跨越桃園、新竹、苗栗、台中四縣市150公里十分佔地嘅風景，層層嘅連結起來。故所，按對地方社區需求開始，對下輩生建出來有穩妥嘅推動。本市嘅縣市大嘅鄉鎮區，充分發揮地方特色，向來產業嘅建築。本後生人都做得轉來故鄉生活，繁榮地方。只要轉到自家的故鄉，用自家一種生活的方式，本大家喺自家看到講，有兩種辦法做得轉到自家的故鄉去做一種投入，過一種生活了，係我開了建築業最大的願望啊！我們希望在12寮這個客家莊找回身為人的價值。那我們從免費生活圈開始做起，從食物森林到共識廚房、創客基地、搭便車到免費商店，我們希望用不同的生活模式的展現，讓更多人可以看到這件事情不是只有在台三線發生，也能夠複製到全世界。也一條充滿台灣歷史驕傲嘅情感記憶，承載定客家超過幾下百年嘅世代傳承。睇下邊，有人留文學寫下來，有人留工藝傳下去。有人勇敢企出來捍衛尊嚴，頭擺一位本台灣大福良線全世界，也下
浪漫台三線將用更加深刻嘅文藝復興，創成幾下百年以上嘅歷史塵土。本業嘅土地嘅驕傲，係更加好嘅未來，延續集建，世代傳承。老山種轉來，本茶搶轉來，老年喊轉來，本家顯起來，歡迎歸來，浪漫台三線。